据媒体报道，近日雪梨最新写真公开，衣着清爽，笑容甜美，在冷酷都市女性与明艳可爱少女两个角色中轻松转换。雪梨的颜值一直都处于巅峰，不管搭配什么样的服饰都很好看。照片中的她冲镜头露出灿笑，长发红唇，满满的清纯少女感，可爱的外表，高挑的身材，不得不说这个着装的雪梨简直就像是漫画里的女孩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